嗨，大家好，我是热柔。如果在今天收听的朋友，现在是2025的最后一天了，大家的2025过得怎么样呢？有没有跟我一样觉得2025过得超快的，好像比往年都快了好多倍，然后发生了好多事情，而且都是很重大的事情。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这样啦，欢迎留言或者是 email 跟我分享。呃，但是我的2025，哇，过得非常的惊涛骇浪。现在回顾起来，回想起来，我都不知道我是怎么走过来的。如果有固定在听我的节目、看我的影片的朋友们，大概可以观察得出来。那我也一直没有明讲，因为我觉得就是私事嘛，Who cares？不过我觉得就趁今天2025的最后一天，来跟大家聊一下好了。我的2025真的是，我觉得到目前为止，对我来说，应该是我人生当中最最重要的一年吧。我都有点不知道该从哪里开始。大概在3到5月的时候，那时候我妈妈忽然跟我们说，她欠了一大笔债，然后是用房子去抵押的。那已经很多年了，然后这几年她都是自己用自己的钱在偷偷的还，是因为还不出来了，她没有钱了，所以她才终于讲出来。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家就面临着，好，我们是要去借钱呢，还是要卖房子，要搬家，把卖房子的钱拿去还债？然后因为这件事情对我爸爸的惊吓来说太大了，大到他承受不了，所以没过多久，他就我不知道该用什么词爆发、罹患啊、确诊，就让我用爆发好了，他就爆发了忧郁症。虽然说那爆发不是像什么中风那一种，就忽然啪的就突然，可是就是呃，你可以看到在一个不算快也不算慢的时间内，你可以发现他的状况越来越差。那一开始大家只是觉得是受到打击，是担心，是焦虑，然后到最后，后来这个焦虑变成了一个不会好转的一个状况，然后连着带动身体的状况也越来越差，才确定说是忧郁症。那几个月真的都是在一片混乱当中度过。一方面，这个隐瞒多年的债务问题的秘密爆发出来了，所以原本是妈妈一个人在扛着的这个压力，变成所有人都在想办法应该要怎么办。然后在这个同时，又要去照顾父亲的状况。在这个时候，我的猫也开始生病了。我的猫陪了我15年吧，它对我来说的意义非常非常重大。它在我上一个人生谷底的时候陪着我，然后也是因为那只猫，我撑过了上一个谷底，不然可能现在大家就看不到我啦。嗯嗯，然后在那个当下，就是家里同时发生这些事情，然后我们家的经济状况该怎么说？如果有钱去还的话，就不会欠债了嘛。所以在一个需要想办法还钱、跟父亲、跟猫同时生病都需要
花费的状况下，真的是全家人都很焦虑。然后过没几个月，我的猫就走了。然后后来我们很幸运的借到了钱，还了债，不用卖房子，不用搬家，整个危机算是暂时的缓解了。我不知道，通常如果这件事情发生在你们身上，你们会怎么想，会怎么反应？但是其实不管是在这个事情的过程当中，或一直到现在，我都觉得我很幸运，因为在这一种家族内爆发的危机时刻，很有可能大家就开始指责彼此，然后家庭破碎，然后充满争吵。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家在那个时候，我不知道那是该说是一种默契，还是大家的危机处理能力很好，还是怎么样？我们没有吵架，我们没有再去指责妈妈为什么这样。当然，就是对他翻白眼是有啦，然后说他很夸张也是有啦，可是我们没有，就是你知道，认真的骂他，或是认真的吵架。我们家4个人都还蛮清楚的，知道当下最重要的事情是解决问题，指责跟把情绪丢出来并没有用，并没有帮助。所以在这件事情这个过程当中，我看到了我们家人的，这叫什么？羁绊吗？就是我们不是那种原本就感情超级好的一家人，但是我们也充满着爱。在这个过程当中，让我觉得很珍惜，就是我们是可以一起度过危机的。因为我也听说过朋友家里因为一些财务上的事情，然后大家就是互相指责啊，然后只为了自己的利益，然后伤害彼此。所以我很感激我们家的每一个人，心中都有爱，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还是能够稍微有一些智慧去处理事情。然后再来讲到我爸爸的忧郁症，他原本是那种该怎么说，钢铁直男嘛。他不是那种一丝不苟言笑的那种父亲，他是可以稍微跟我们玩在一起的那一种，只是那个年代的男人是不会去表达自己的情感的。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因为忧郁症，让他好像开始放下了以前那一种身为父亲、身为男人的一个他必须要撑起来的面子吗？还是什么？他开始可以跟我们说出他的感受、他的需求，还有表达爱，这让我很惊讶。不知道为什么忧郁症能够有这样子的一个作用，或是不是所有的患者都会这样，我也不知道。可至少在我父亲身上是这个样子的，就是他一直以来用他的方式爱我们，我们也知道，但是他从来没有表达过，或者是即使他连想念小孩，他都不知道该怎么表达。可是在这个时候，他开始可以跟我们说他爱我们，或者是他其实很想要跟我们多说话，只是他怕我们不想听，怕我们忙，然后开始说出他的害怕。然后这也让我能够第一次有机会的真的靠近我的爸爸，真的看到他的脆弱，真的是以一个人来看他，而不是一个需要撑着爸爸形象跟爸爸不能脆弱的那个男人。
你知道，对孩子来说，我们小时候都会觉得父母是万能的，他们什么都知道，他们应该什么都办得到。然后，当你长大的某一天，当你知道你的父母不是什么都知道，不是万能的，他们也有脆弱、感到无能为力的时候，那有一点像是一个从小心中的一个英雄破灭的那个感觉。在他的这个状况，我们必须要撑起他，而也因为这样子，我们多了很多聊天的机会，聊彼此的过去、成长的经历、心里的感觉。我妈妈也说，这让她重新认识我爸爸一次。然后再来讲到我的猫，它真的很神奇。它生的病是它的胃有肿瘤，必须要去做化疗。可是，在这种时候，我们家怎么可能会有钱去让猫做化疗？而且再加上它年纪也很大了，我们也不想要让它去受这个折磨，所以就只能让它慢慢自然的离开。到后来，它开始不能吃东西了。通常猫好像如果一个礼拜没吃东西就很危险，就差不多了。可是它竟然撑了将近一个半月，它都没有吃东西。我知道它想要撑着陪着我们，守护我们，因为它也知道家里现在有危机，它也知道爸爸的状况不好。我真的看得出来，当他都已经虚弱到躺着不能动的时候，他还会因为看到我爸爸的房间有动静，我爸爸起床了，他会撑着走到我爸房间门口去看他。我知道每一天对他来说一定都很痛苦，可是他竟然能够为了我们，为了守护我们，为了陪伴我们撑那么久。然后我看着他每一天越来越瘦，越来越瘦，越来越虚弱，可是他还是那么坚强的，就为了要陪伴我们，真的让我看到一个生命能够多么坚强，并且有多大的爱。你们知道他最后，现在当我爸说出，就是我爸说他自己现在的状况没有办法照顾猫的那一天，猫才走的。有一个说法是，宇宙不会安排你没有办法承受的情境给你。这三件事同时在几个月之内发生到落幕。虽然现在我们还是在陪着爸爸走他治疗的这一段路。我想，如果在几年前有人告诉我说，有一天这些事情会同时发生在你的生命当中，我真的没有办法想象我会怎么样，我们家会怎么样。所以我真的只能说，我觉得我很幸运，就是我知道一定有人没有那么幸运，就是在遭逢那么大的打击的时候，可能真的找不到出路，找不到帮助，或者是身边的人没有办法给予支持。但是我自己走过的这一段，很庆幸我一直以来有这个习惯，就是当事情发生的时候，我会去看说这件事情要教我什么，要让我看到什么，要给我什么样的突破。如果没有这个债务的事情爆发，我不会知道我们家人有能力一起面对这件事情的同时还保有爱，还不会崩溃，也让我看到了我自己在这一个
事件当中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在父母发生这样子的事情的时候，我必须要成长，我必须要面对，我也必须要陪伴。在父亲忧郁症的这件事情，我觉得这给了我们机会更靠近彼此，然后更了解彼此，也借着面对得忧郁症的父亲，我们有机会去学习，看到什么是真正的爱。我在这件事里面看到一件事情是，我们常常会希望别人或是我们爱的人是以我们期望的方式呈现。爸爸必须要有爸爸的样子，他要能够承担家里，你的伴侣必须要怎么样怎么样。那如果当他们今天没有办法做到这些的时候，你还会爱他吗？对我妈妈来说，当她的伴侣今天没有办法再提供她安全感跟一个家里支柱的角色的时候，你还能够单纯的爱着这个人吗？无条件的爱是什么？是让他成为他想要的样子，而我们还是能够爱着他。他不需要做到能够保护我、养我、当我的英雄，我还是爱他。所以我并不会去怨天尤人，觉得哇，这些事情怎么会发生在我身上？我怎么那么惨？我是上辈子造了什么孽？而我反而很感谢这些事情的发生，让我能够看到了不一样的自己，看到我自己跟身边的人原来能够有这样子的能力去爱人，看到自己原来可以这么坚强。如果你也正在经历你生命当中的惊涛骇浪，想跟你说辛苦你了，但是绝对不要觉得这是宇宙在惩罚你。我也祝福你能够在你的风暴当中仍然保持善良，仍然相信着爱，也能够看见跟肯定那个不放弃的自己有多么的勇敢跟多么的坚强。也祝福你或许有一天可以看懂你现在正在经历的这些教会了你什么事情，激发了你什么能力，或者是更看懂了一些什么。很荣幸可以在2025的最后一天陪伴大家，也祝福每一个人的2026都还是能够保持着爱跟善。谢谢，我们2026见。